观众注目的世界棒球十二强赛这个月在台北大巨蛋还有天母棒球场开打，今明两天呢，我们中华队也和捷克国家队已经展开了两天的热身比赛。今天也是这个松烟限定快闪开幕的第一天，专门贩售捷克交流赛的限定商品，但是有美女加持啊，四位啦啦队女孩现身开幕场来一同同场应援，有球迷一大早六点多就来排队了，就等着目睹精彩球赛。二一，金台湾，金台湾，手搭手甜美喊加油。十二强赛之前，十一月三号、四号这个周末将在大巨蛋先展开中华队与捷克国家队热身交流赛。一早四位啦啦队女孩 Yuri、尹乐、丹丹和 Quina 现身限定快闪店开幕应援。第二次参加十二强的赛事，然后今天来到这一个商品部呢，看到就是琳琅满目的女孩商品，然后就觉得比去年就是所有的商品都在更升级了，紧张啊又期待，因为我是第一次参加国际赛的应援，所以希望可以为台湾加油。女孩们紧张又期待，说到交流赛应援团，三十六位女孩，包含味全龙、林香、富邦悍将丹丹、姊妹，还有台钢雄鹰一力，都将同场应援，就被说这阵容怎么感觉好像比十二强还要香？香不香就是看大家，但我觉得我们大家都是一样的，就是都是女孩，然后都是为台湾加油。台捷交流大战开打这一天，不少粉丝一早也到限定的快闪店要来抢周边商品，除了身上这件听台湾限定球衣之外，还有袜子、帽子以及抱枕也是热门商品。除了女孩试看点，也有不少球迷是冲着限定商品而来，甚至一早六点多就来排队。今天是来买中华队女孩啦啦队的商品。对啊，六点多就到了，因为名额太少，二十五个而已，一个只有五个。我是要买这个 T 恤。要现场换去，对，准备穿上刚买的球衣到大巨蛋力挺中华队。十二强还没开赛，在台捷交流赛上就已经能感受到台湾球迷有多兴奋。东森到时也将转播精彩赛事，一起锁定为中华队加油打气。台湾加油加油加油！端讯李汉静、林荣台北采访报道。确实这回是全球在注目的十二强登场之前呢，台湾跟捷克交流赛也很精彩，教练团的布局我们发现安排是有悬念的，因为希望借着比赛要看出整个团队的缺点，然后及时修正，目的是什么？希望能让台湾队顺利的打进东京巨蛋。十二强开赛前交流赛也很精彩，十一月二日下午大巨蛋就挤进满满的球迷来看本届台湾队的初登场。台湾棒球队在十一月二号和三号连续两天和捷克进行交流赛，而这也是这一次代表队成军以来第一次对外亮相的比赛。希望说，他在这一次的比赛可以扮演好他的核弹头的一个火力，这样子。总教练曾豪居的棒次安排有悬念。刚刚拿下台湾大赛 MVP， 打击率高达5.24%的曾颂恩扛攻击型第二棒，搭配两届中职全垒打王。吉利吉捞担当第四棒，期望火力加满，全面开轰。在守备方面，总教练特意让13个选手在交流赛全部轮番上阵。教练群设定的王牌是21岁的林玉明，本届台湾队唯一的旅外选手，未来十二强当中有很大的机会首战对韩国先发。从美国到回来台湾，还有一些时差问题的时候，可是我的乒乓球还是就是角度还有球的尾劲那些都还很不错，这样子。交流赛后10天左右，十二强预赛就接着开打。教练团希望透过交流赛发现缺点，及时修正，让台湾队可以顺利打进东京巨蛋。而虽然只是交流赛，捷克的实力不容小觑，世界排名第15，欧洲前三名，曾经在经典赛中打败中国，其中留着浓厚大胡子的萨托利亚。在2023年经典赛对日本先发，只花了3球就3阵大谷翔平而声名大噪，但他并非职业选手，而是电子工程师。我听说不少球员都是斜杠身份，本身有其他正职的工作，包括消防员、老师、医师、财务分析师。非职业组合，凭着兴趣和热情打出世界名声，捷克也算是棒球界的奇迹劲旅。东森新闻陈俊颖、高少伟在台北报道。
好，谢谢静怡。好在接下来天气比较稳定，毕竟康瑞台风狂扫北台湾，这个礼拜五礼拜六好多人都在清理家园，因为整个路上还是公园都有多处的树木倒塌，没有足够的人手来处理吗？因为这其实是公务局公灯处的负责范围。那么也因为啊，整个路上到处都是路树倒塌，公灯处大概也只有300位的修剪工，是完全忙不过来，可以说人力不足。修剪树木呢，一次呢也只能够做一两条街，就算连夜赶工，到了礼拜六，我们看到市井还是有部分道路清不完。电锯锯开树木，整理到角落。台风后，好几个公园人行道树木被狂吹倒成一片。北市公灯处人员不断赶场，周六赶紧处理北投这块绿地。这棵大树不含清运就要花2小时，但再怎么清，还是有不少路树没清完。福远街2号早上，安全岛树木还东倒西歪散落在地，暂时用封锁线围起来，车辆都要小心通过。修剪树木的人力，我们公园处才有几百个人在那边做，然后每天24小时在那边轮流。真的是大家都很累很累很累很辛苦的。无奈公灯处人力实在不够，但环保局有5000多人，难道不能帮忙处理吗？公灯处工会说明，包括公园道路、人行道等的树木都是他们负责清理，范围很大，但环保局及公务局其他单位只能协助清运，处理树木还是得由公灯处有锯树专业的这300人来做，根本忙不过来。当灾情严重的时候，我们就全员总动员，对，但是它倒的速度，赶不上我们去处理的速度，因为做事很快，但是清运的部分真的需要很大的时间。另一头，台北市立动物园树也倒成一片，压垮围篱，植物倒塌占据道路。动物园指出，已经动员人力清理，还是有很多地方没抢通，宣布目前只开放部分区域。也有民众呢是自发性的来清理家附近的树枝，不过其实根据规定，你的树枝必须要在30公分以内，环保局才有办法收运。又或是民众整理自家被摧毁的植物，新北环保局就规定要裁切成30公分以下，北市环保局则是50公分以内，要避免焚化时发生危险。因此，如果民众无法处理，也得请专业人士协助。从马路、公园、动物园到私人场所，恐怕清理都还要花一点时间。东森新闻许淑敏、蔡恩台北报道。想要喝免费的手摇饮，机会来了。不过是因为这位老板他家被偷了，所以他干脆悬赏窃贼。主要是因为台南市中西区的民族路的手摇饮店，台风天被窃贼爬进去偷了20000块。事后店家发现，清楚拍了下来，直接贴出影像公告，说只要帮忙抓到窃贼的，我直接送300杯的免费饮料，你未来呢还能免费喝我家10年不加料的蛋茶。那么其实这个公告一贴出啊，有好多网友热议要赶快找到人啊，这个店家真的太爽快了，大家都想喝10年的免费茶。手摇饮店的监视画面看到31号康瑞台风来袭清晨4点多，22个县市放假，但是这名头戴鸭舌帽、背着背包的男子在店面前来回徘徊后，他发现柜台只用帆布遮住，他一脚就跨上了柜台，手脚利落的钻了进去，先打开收银机搜刮现金，再用手机的灯光照射找能偷的小东西，在里面搜刮了6分钟才离开。而手摇饮店在台风过后营业时才发现被偷了20000元。工作这么久，然后把钱存下来，然后准备要付货款的钱，就这样被他取走了。所以想说，干脆与其被他拿走，倒不如悬赏一下他。手摇饮店的员工尝试爬上柜台，看来很吃力，窃贼却很轻松，看来是惯犯。店家报警之后，警方已经掌握了特定人员，店家同时寄出了悬赏公告，只要有人协助逮到窃贼，送手打柠檬茶200杯，任选调酒100杯，还能单茶免费喝10年。这样的方案啊，然后让那个就是说人悬赏那个抓到那个小偷啊，所以他们蛮算蛮大气的。对啊，为什么蛮好奇的，是不是因为觉得就是要给这个人一个惩罚之类的？我们会客制化一个我们的专属的保温杯，然后可以来这边免费喝10年。这样子喝的话，一天大概要喝多少才？他能喝多少，我们就让他喝多少。光是直接送的百杯调酒和柠檬茶就要3-4万元，更别说未来10年的单茶免费喝。网友热议店家很大方的同时，也有人提醒手摇饮真的要适量，才不会影响到健康。东森新闻的台南综合报道。
不过这样子的公告是不是反而觉得扰民呢？台中北屯的崇德路二段跟崇德六路口，从十月初开始啊，斑马线上会多一个设施，就是这个岛会卡在中间，让行人过斑马线的时候是要刻意的闪开的。还有骑士直接切西瓜从中间钻进去，差点撞上行人。那么十月三十号清晨的时候，还有轿车直接撞上了这个岛。这个岛的意义到底是什么呢？大家说这个岛叫做行人庇护岛，但是网友都在批评啊，说完全没有庇护行人的作用。绿灯亮起，行人走斑马线，但怎么中间有障碍物，而且空间还太小，推轮椅的跟对面的得互闪。夸张的是，竟然有机车转弯切西瓜，就从中间钻过去，险些跟行人对撞。爸爸推婴儿车，但仔细看，人都走到斑马线外了，车流量那么大，一不小心就可能发生碰撞。我都走外面了，因为旁边的路它没有很大，是有点怪啦，但我想说它可能还在施工中，我也不确定。还蛮危险的，如果说有坐轮椅的或之类的，就是比较麻烦的。我不知道是施工单位他们脑袋有问题还是怎么样，空间变得缩小了，而且行人不方便，快卡到。对，奇妙斑马线就在台中北屯的崇德路二段，网友发文炮轰，过个马路还要跨栏，难道是用心设计的跨栏斑马线，还是防止汽机车鬼切的装置吗？好奇会有多少车开上去那个岛，还真的被网友说中了。因为十月三十号凌晨5:15，一台白色轿车疑似为了闪避过马路的行人，转个弯直直撞上那个岛，当下还冒出大量白烟。这种小缝的很多机车都会钻，如果不注意的话，真的可能会。我自己感觉是没有庇护到行人的作用。对比街景图，这条路的中央分隔岛紧邻斑马线，但后来施工截了一段，多出一个岛。对比其他的行人庇护岛，会把斑马线夹在中间，才能真的保障行的安全。大路口常塞车，行人穿过车阵，再绕过庇护岛，险象环生。台中市府建设局强调，这施工还没完成啦，原定10月31号要建厂重画新的斑马线，但遇到了康瑞台风来袭，工程延误了。但行人安全摆第一，不容任何意外，市府将在11月3号中午以前加紧完工。东森新闻谢宗浩、张一修、张成宇在台中的采访报道。